大家好，我是 Vivi， 今天我想跟大家一起画画，画什么呢？你们看完就知道了，现在画吧。
了，还好吧。谢谢收看，如果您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点赞、订阅、分享。你也可以打开小铃铛，收到我的最新影片通知。我们下集再见，拜拜。